Mount Elizabeth Novena。弄伤那个神经线，你的嘴唇永久没有感觉。Oh my god！ 那 Yeah！ 本地人如果是没有保险的那种，没有工作单位没有保险那种，那就惨了。腐竹、海带还有玉米，色比较浅，然后比较适合更年轻的你。我们小时候就吃这种旺旺雪饼，这是中国的吗？大成年，成年上费美明天。他们声音还是挺好的。我第二分钟就下单了 ，OK， 你赢了，因为我是第二天才下单。我们肉眼看到的颜色是比肉眼看到的颜色更 blue。今天是10月11号。星期一，现在是上午的11:30，今天睡得挺晚的，今天下午小哥哥会去拔牙，因为这是他第一次拔智齿，我担心他会有什么状况，所以呢就请假在家照顾他。炖了一晚上的猪蹄儿，已经炖到快要化了，现在猪蹄儿超软的，就这肉，看，这里面不只有猪蹄儿，然后还有猪尾巴，满满一锅，还加了小土豆。我刚才尝了一个猪尾巴，已经很入味了。现在呢，盛出来给小哥哥吃点儿，吃饱再去做那个智齿的手术。热两个包子。你不用拿手指。你别吓人行吗？哪里来的手指？等上去了，旁边是几点了？2:15。2:15。妈讲2点就要到。他说我1点，1点的话就可以出发。你是要跟我来？我跟你一起。我陪你去，因为我担心你会，痛啊，发炎啊什么的。我们出发去医院，给小哥哥拔智齿。大概多长时间呢？20多分钟，30分钟。Thank you。我们到了 Mount Elizabeth 的 Main Lobby。啊，这个大堂好大啊，那么酒店的那种感觉。对，是11楼，好，我们 double check 一下。Mount Elizabeth Novena， 直接上11楼就行了，你不用在那边 check in 吗？这个不需要，因为它这边是有不同的 specialist。里面有 Starbucks。这么多，是这个吗？13，哦对对。我要 check in。允许我可以跟着，我就坐在这窗户边的小座位上等着。Here is a simple surgery. It's not going to be very complex, lah. So in general, I think it should take us maybe 15-20 minutes. We are done already. Okay, then I don't show off anymore, lah. See a white line down here. This is the sinus floor, 鼻腔的底。
So if you puncture a hole from the mouth to the sinus, when you drink water, it will come out your nose. I don't want to be famous for that also. So the bottom one this time no need to remove. Don't touch. Yeah, because this one lying down already. Yeah, it's lying down, and not only that, it's lying down on the nerve. This is 这条是神经线来的。这个神经线是给嘴唇有感觉的。所以如果你弄伤那个神经线，你的嘴唇永久没有感觉。Oh my god, then I kiss him, then no feeling. Yeah, that's right. That's not so good. No, you will have feeling, but he won't have feeling. 这个有点长歪了，这个是完全躺下的。所以这次 doctor 有帮他 remove 掉这一个，因为他已经在挡住那边了。可能会导致那个第二颗大牙蛀牙，因为刷不到嘛。然后医生说底下的这一颗的话太危险了，因为旁边有那个神经连接嘴唇的神经，所以呢就先建议不要动那里。Medication to take at home. Total after GST is this amount. Because it's a surgery, you can actually use medicine. Maximum. It feels a bit sore, then you go on soft diet. Porridge, yes. But please try to eat something. Some patients, they don't eat, then you get headaches. OK， 小哥哥进手术室了。老公，你的手机让我帮你拿着吗？那我帮你告诉爸爸妈妈。OK。OK， 拜拜，老公。Okay, 在外面等他。刚才我大姐问我这双鞋从哪儿买的，我从中国买的。她问我怎么买，怎么付钱，我告诉她用阿里 pay 的支付宝或者是微信都可以。在弄那个，然后她就弄，好像有点倒立这样拿出来。我没有感觉要拿出来。Yeah。五分钟过，哦，好了。对吧，我告诉你了，真的蛮简单的，对他们来说。稍微可以 feel 到那个 stitch。哦，缝针的，但不会痛哈，整个不会痛。因为还是蛮的。它上面有给你放棉花吗？就是像我咬过。OK， 小哥哥已经出来了，他讲差不多五分钟就好了，超快的。半个小时我就画。那，你刚上面已经出来了。Victoria 还问说啊，就 surgery why for what， 然后我就讲，我说你有 wisdom tooth， 然后我说你的 teeth got jammed 了。Okay. Yeah. Okay. Thank you. 那个 receipt 给我看一下。包括 surgery 啊，包括那些药啊什么的，1000多块，哇，等于人民币5000多块了。希望能报销哈。应该可以啊。呀，1-2万怎么都能报销的。住院保险或者是我们的那个普通的 medical 的 claim 也可以。还好我们公司保险比较好，不然的话，哇，如果新加坡本地人。如果是没有保险的那种，没有工作单位没有保险那种，那就惨了。你记得你上次拔那个维生素的时候会过后会很痛吗？就是，不会啊，还好不会很痛啊，痛而已。这车道 almost like immediately， 因为它正好有人下车。 Hello。你要热，我给你煮粥啊。我之前从淘宝上买的这些粥就可以给小哥哥煮了，
我还以为都是甜粥，但是其实细看一下，好多都是咸味粥，比如说番茄牛肉的，这个香菇海米，海米不就咸的吗？海木耳蛋花，菠菜玉米，感觉目测都是一些咸的。蛤蜊，蛤蜊不是海鲜吗？但是虾皮、银鱼、干贝、虾仁，这几个应该都是咸的粥。我先挑一个给小哥哥煮粥，那种棉花那种吗？嗯，我们说等一下。那是从明天才可以漱口的，啊、因为今天他有在流血。是饭前还是饭后吃的？就是饭后吃。哦，那等一下喽。早安，今天是12号，现在是11:20，小哥哥才刚起床，然后我已经给他煮好粥了，腐竹、海带，还有玉米，还有鸡蛋，鸡蛋花。嗨，现在是12号下午的3点多，我刚收拾完淘宝的东西，后面一大堆，全是。哎，这次买了很多的鞋，整理到我崩溃。小哥哥喝粥喝腻了，然后去买了一些寿司，我们两个吃。鳗鱼，我吃的是好料啦，鳗鱼啊，什么鱼啊之类的。然后他呢，就吃那个里面包着一些蟹棒啊啥的，就软一点的那种，简单一点的，肉的他就没有吃。看 Netflix 吧。最近发现一首歌特别好听，推荐给你们，叫《其实你并没那么孤单》，是周兴哲的。还是看 Friends 吧。God, that is the most beautiful engagement ring ever. Yeah, well, you should know. You bought like a billion of them. Yeah, you didn't get one. 出发去弟弟妹妹家，拿了一大堆东西，我们拿了一大堆东西，一些鞋子啊什么的，看弟弟妹妹穿着合不合适，因为我们买太多了。Hello， 拿了一堆东西。我就知道你在煮饭，你穿这么可爱啊！我都是干买的。你很会煮嘞，这是什么瓜？他说你是安迪，我一脚踹飞他。哎呀，啥呀？这是游戏呀？你这个床垫子真的是，啥时候把它给卖？要在俱乐部卖，卖一下吧。床垫子实在是太挡路了。不 focus， 我买了好几双鞋给你哥哥，然后其中有一双，我们也拿一双给你，因为你们两个脚应该差不多吧，就是那种比较流行的就是老爹鞋，就是鞋跟会比较高，穿起来显得个子又比之前又高了5-6厘米。你穿看看合不合适，size 应该是45吧，你看看行不行，因为我觉得你们两个差不多高，应该可以的。 OK 啊，哎，他穿真好哎，老公刚刚好哈、啊、哎，因为我买了好几双让你哥哥选，然后呢他可能觉得这个颜色比较浅，然后比较适合更年轻的你。
本来想说减肥的，结果晚上妹妹这里有一顿大餐。我们开饭了，辛苦妹妹。开饭了。Please say your prayer. 你穿一下，我觉得你可以穿得近的。你看，你看，你的你这是 this not 37。对呀，它不是 37。没有 37，这个很大。这个感觉它实际的 size 有 38，因为我平时是你看它穿就这样，我穿不行。你要慢点啊，慢慢走。因为你随着年龄的话，将来比如说参加一下重要的场合啊，约会啊，什么干嘛的，对吧？或者是你看到如果 red carpet， 哈哈这个东西要锻炼的，你知道吗？我们小时候就吃这种旺旺雪饼，这是中国的吗？我们的是那是 rice cracker。我们的是那个比较长的那个，我们是这样，它其实是米做的嘞。Rice cracker，Rice cracker， 是 rice。它是 rice 的。我的话就要讲 background color。嗯。Color text 的话，你要讲那个 text 的 color。Text 的 color。如果你看到 fun 的话，你不能讲，你不圈，不能讲。一讲 fun 的话，你就错了。你一定要讲，比方说那个。color of 那个 text， 如果是 color text 的话，如果是 blue text 的话，你一定要讲 background color。Four ingredients 啊。不 recognize illegal download。他那是 illegal download。啊。我知道了，你从 Apple Music 下 down， 它有 back thing 有 Apple Music。哎呀 ，blue。太慢了。太慢了 ，OK， 多少秒才会太慢？啊，要这么快的？没有，什么意思？如果我觉得你太慢了，我。所以基本上，如果你抽到这个的话，你的手里每一个人一开始抽，你一定会有一个这个的，这个叫 diffuse gun。所以如果你抽到这个的话，你可以用这个来救你自己啊。Some people 啊，这个，要看浪嘛，它很多分的那个。因为你只 spend 8 trains to gain 这个，所以你的。我刚才那排队排了好久呀！哎呀，这学校30多度，热死我了！热死老板了，喝水呢。啊，再等一下，妈咪叫车啊！啊，冻死了！等一下啊，妈咪叫车。学校30多度，我都快融化了。哎呀，这堵车堵的，下次我再早来早点啊！我上次没控制好哈，早来了一个小时。不能早，能早。我都快被融化了。Sorry. 明明我就挺热的了，快被烧糊了，结果他们还喂了我一肚子狗粮。喂了一肚子狗粮。你们看看这些人。You're welcome. 你挺爽啊。哎，好了，你要睡觉呀。今天天太热了，回到家马上就带孩子冲了个凉。太热了，今天都出去简直要烤化了。嗯，太阳晒哈，但今天那个云可能会比较少。今天对，可烤人了，今天这个天。嗯，很好的天气来晒衣服了呗。对。出街的话就。哎，对，我们把我们被子拿出来晒晒吧。嗯。那我再晒个行李。你帮哦，你晒着它就对呢。啊，因为呢，前几天我跟你那里都已经晒好了。哦，你都有晒？对。挺好的。嗯。嘿嘿。你知道看见一会儿又说我们吃，又说我们撒狗粮。啊，五个。什么？
女儿有用，老公有用。你觉得哪个都有用？都有用啊。选一个。老公比较疼我照顾我，女儿又能保护我。那你觉得谁最好用？都好用。只能选一个。只能选一个呀、啊。那选你吧。幼稚。你要说我幼稚。嗯，快吃饭吧。看我这带香菜的。我。你不要。使劲吃啊。喷香喷香。不困。烫哈。喝水不？老公拿点水给我们呗。好，拿什么水？我要 soda water。两句词儿，冰冰阿姨想了好几天没想起来。她说：“你说的挺好的，但是你不能当着老爷面说，你得好好劝他说你少抽点烟。但是你不可以说，我跟你说啊、哦，抽烟使得快啊、哦，这样可不行啊，会没礼貌。我说抽烟伤肺没明天。那你好好说，听到吗？哎呀，好了，去吧。书包，书包，书包，书包。你叫他接着，这老陈。啥呀？妈妈，你忘了给我给你的礼物啊？啊，这个？啊，我是要给你和姐姐的。贴我手机上？你给我贴满了，我现在放手机上，没事没事，充不了。你可以放。别的地方，比如包包什么的呀，包包里面什么的呀。那我放这儿了啊。啊、嗯，都可以的。好的，谢谢宝。拜拜。拜拜。I love you。看完孩子了，现在回去。刚才林跟孩子分开，又给我贴上了一个蝴蝶结的蓝色的，我的一手机壳被他贴的满满登登。就是当你的孩子喜欢这些 bling bling 的粘贴，然后他又很爱你的时候，那么你用的东西上面也会出现这些 bling bling 的粘贴，但你又不好拒绝，因为他觉得他把他最爱的东西都给你了。朋友请我吃烤肉，这边有新开的一家烤肉店。就是在这里吃饭。我刚才拿到了最后一个 Q number， 他们生意还是挺好的。日式 BBQ， 哎，我还以为是韩国。进门了，哎呀，好看的哈，这次做的很耐看。嗯，哎，两个礼拜还这么亮，那真的是不错。妮妮来了，我们这快九点了，还在这儿才刚开始吃饭。我们要多一个 set meal 还是阿拉卡？ set meal 会比较划算吧，觉得。你的眉毛现在好好看哦，我在 zoom in。还挺自然的啊。他这儿有一个 popular， 有一个三轮车，还有个 mega value。颜值在线。我也感觉很好。行，我们要了两个 set。这个是牛肉的，另外一个也是牛肉的，肥牛是吧？感觉那个是五花的感觉，雪花和牛。嗯，他可以再加萝卜吗？我不知道呀，可以问一下。Hello， can I have one more？ Yes, sure. Thank you.哇塞，太好了，我的新手机来喽！没想到这次来了，这么小啊！
哎 ，make sense 啊，因为他那个 box 很小个。对，因为他没有附插针或什么的嘛，就只是手机。呀 ，nice。你有插针的吗？你知道我同事他们说，我们已经收到一个月了哎。我说怎么你们收到这么早了？他说我第二分钟就下单了。我说 OK， 你赢了，因为我是第二天才下单。他们对，他们是对啊，他们发布会之后马上第二分钟就赢 ，next minute 就已经下单了。我哪里想到，我都睡一觉，第二天下午我们才下单的嘛。结果就等了这么久。好事多磨，嘿嘿。哎呦，可是现在的话，我去卖我的 iPhone 11 Pro Max 的话，可能就卖不到价格了，因为太多人放上去了吧？是不是？你去看吗？多少钱？我前段时间看了，一开始还有900多的，然后前两天去看，好像就800多的价格。我有个小哥哥一起来开箱了。哎呦，这个相机显的颜色有点太白了。很漂亮哎哎，我发现这个我这个 camera 会把这个手机照得很年轻younger， 就 even 更 blue 的感觉。而且是年轻的 blue， 其实不是它我们肉眼看到的颜色，是比肉眼看到的颜色更 blue。 和设置 Face ID， 我要单独设置一遍 Face ID 啊。transfer 总，然后他会给你一个 estimated， 那个的话你就可以啊 charge 来的。Leave it there。OK， 好看哦，看，真的很好看嘞。它上面印的盒子上印那个颜色，跟它本来颜色确实是蛮接近的。对。就是一种雾雾的感觉哈，有雾雾的那种蓝。新手机，我可没有买 Apple Care Plus。赶快的给它把壳给装进去，个保护壳之前就买了，半个多月前就买了，然后还有一个屏幕保护的，明天早上再贴，叫小哥哥给我贴。我这次可是没有买 Apple Care Plus， 怂了，赶快贴。